嗨，大家好，欢迎来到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仔日要给大家介绍的这首歌呢，是《芒果公主》乔佑演唱的《英台》这首歌呢，佮配合 MV 内底呢，好古典的画面让人家看了呢，禁不住就想学真的很好听这个画面也非常的唯美。来，咱看词曲呢都是石国人先生的作品这位石先生真的很棒真的很棒，写好多好听的歌曲来，这是一个 D 大调的歌曲那个而且是四拍子的歌曲，速度呢是69慢慢的唱慢慢的不用急，慢慢唱。来，我们看第一个音呢是嗦，来，我们来找一下音高，嗦嗦嗦嗦，老鬼嗦嗦嗦咪嗦嗦嗦嗦咪拉嗦老鬼的目屎来，我们把节奏器也打开，69了1、2、3、4，老鬼的目屎嗦嗦嗦咪拉嗦。嗦嗦嗦咪拉嗦换气，嗦嗦嗦咪拉嗦换气，拉哆哆拉瑞哆换气，拉哆哆拉瑞哆换气，老鬼的目屎知我做摆不知的是闭口音，老鬼的目屎知我做摆。老鬼的目屎不知我做摆，搁一摆，老鬼的目屎不知我做摆，哆来咪嗦咪，来咪咪来哆哆来三四，哆来咪嗦咪，来咪咪来哆哆来三四，青春的岁月袂当固定来，青春的岁月袂当固定来，3、4，青春只有半拍，岁月也是，所以要快青春的岁月袂当固定来，青春的岁月袂当固定来，嗦嗦嗦咪瑞咪，瑞哆拉嗦咪，嗦嗦嗦咪瑞咪，瑞哆拉嗦咪。敢讲你不知，你是我的最爱。敢讲你不知，你是我的最爱。敢跟是闭口音，还有这里要加装饰音敢讲你不知，你是我的最爱。敢讲你不知，你是我的最爱。瑞哆咪瑞，瑞哆咪咪瑞哆哆，瑞哆咪瑞，瑞哆哆咪咪瑞哆哆哆。来，为你只有半拍，所以请要快单台这2个字是平均的，这个不用唱，但是单台这里要唱。还刚刚呢，这个呢，咪瑞哆哆哆，这个哆我也有唱，为什么？因为咪瑞哆很快这个如果不唱呢这里不好抓但是我们等一下唱的是单无你等来，我们一样先用打节奏的方式念一下歌词为你单台，单无你等来。为你等待，等无你等来，安尼有较好唱无？为你等待，等无你等来，为你等待，等无你等来，搁一摆为你等待，等无你等来。
我这样子一边用念的，念完了再来唱，有没有好一点呢？希望呢想尽各种方法呢，能帮助大家呢，把一首好听的歌学起来哈。来，我们从头，1、2、3、4。流过目屎，不知我做摆，青春的岁月袂当固定来。敢讲你不知，你是我的最爱，为你等待，等无你回来。好。唱到这里呢，看到2条线表示什么？对，你说的没错，前面是主歌，后面是副歌，副歌就要开始咯来，我们来副歌。这里古时三撇乱音带，哎呀，看到这一句呢，不得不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在学习这首歌的时候呢，都听他唱古时三撇乱音带，以为是三撇改音带欧北乱呢，结果不是这是失恋的恋的是疏乱的乱古时三撇乱喜欢音带了疏乱音带了。哎呀，这个字好美哦，施先生你写的好美哦，画面更美这个 MV 拍的更美。来，我们快来学这一段来。嗦嗦咪嗦啦嗦嗦咪啦哆啦哆瑞咪，再一次嗦嗦咪嗦啦嗦嗦咪啦哆啦哆瑞咪。古时三撇乱音带，再一次古时三撇乱音带。古时三撇乱音带，古时三撇乱音带。嗦嗦啦嗦啦嗦咪哆瑞哆啦嗦咪嗦咪瑞，嗦嗦啦嗦啦嗦咪哆瑞哆啦嗦咪嗦咪瑞，将无辜负伊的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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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第一次跟第二次唱不一样第二次我在这里加了装饰音，有没有觉得比较婉转，比较古典呢？然后我们再来唱第2遍的唱法这里要加装饰音，将无辜负伊的爱。好，来接下去来咪瑞哆哆哆哆啦哆啦啦哆，咪瑞哆哆哆啦啦哆，哆啦嗦啦咪瑞瑞瑞咪，咪瑞哆哆哆哆啦哆，哆啦嗦啦咪瑞瑞瑞咪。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安排安要断这个心嘛要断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安要断有无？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哆瑞咪瑞哆咪瑞咪嗦嗦2、3，哆瑞咪瑞哆咪瑞咪嗦嗦2、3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用要断用情愈重这个就愈多伤害这个就愈多就愈多个这个用都是很短的，你看2条线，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有一摆来。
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来唱山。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在藏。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咪瑞哆瑞咪瑞嗦啦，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咪瑞哆瑞咪瑞嗦啦。伤心蝴蝶飞向天涯，飘落的心揽着未来。伤心蝴蝶飞向天涯，飘落的心揽着未来。伫遮未来的未，跟这个着这两字呢，足晚，你看都是1/4拍。飘落的心啊，这头前休困，然后三个音真短，天涯哎呀嘛爱短。伤心蝴蝶飞向天涯，飘落的心揽着未来啊，揽着未来，揽着未来，揽着未来啊。好，来按这，来按这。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而散。伤心蝴蝶飞向天涯，飘落的心揽着未来，揽着未来，揽着未来。来，对，就是这样子。好，来再嗦嗦啦嗦嗦咪瑞。瑞瑞哆啦哆瑞哆哆，嗦啦嗦嗦咪瑞瑞哆啦哆瑞哆哆，嗦啦嗦嗦咪瑞瑞哆啦哆瑞哆哆。虚华的世界，什么是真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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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就结束了。来，我们把副歌连起来。1、2、3、4，古稀山飘乱云带，将无辜负伊的爱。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伤心蝴蝶飞向天涯，飘落的心揽着未来。虚华的世界，什么是真爱？古稀山飘乱云带，将无辜负伊的爱。你来变心我不知，当作命运错安排。用情愈重，就愈多伤害。伤心蝴蝶飞向天涯，飘落的心揽着未来。虚华的世界，什么是真爱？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这边，欢迎大家到 YouTube 频道来订阅岳云爱唱歌频道，并帮我们用力的分享给好朋友们一起来参加这个唱歌开心唱歌的行列。唱歌是第1名的最佳运动，请大家一起来唱歌，要记得订阅岳云爱唱歌频道哦。我们今天就到这里，给大家介绍的音台就介绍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